，AC 技没有说，我拿着车就想跑。 哎，直接往里进，哎，这个跟那有点问题。梁子，二十还用时间给他换子弹，直接给先把外面的补了，再把里面的毒再换一梭子弹。这冲的太上头了。是的。两个葫芦娃。两个人参果现在是，你知道吧？新词儿。啊，两个人参果。啊，落地就没。再来，感觉还有俩。哎，骄阳怎么回事？啊，现在是可以去的。DPS来了，那有没有可能不好说了呢？而且马卡拉巴克那边打了个 OK， 没有任何的悬念。是的，这一把 ACG 游戏体验极差啊！下一把想要停止他的人参果行为，哎，应该会好好认真的去努力一下了。就是坑也比较吸雷啊，就是也比较好扔，就只是距离有点远。对，龙龙拳那位置有点危险，好像被 DT 抽了两枪。 是的，那龙泉那位置暂时动不了，但是他已经起到了效果，把小五先给打掉了，对吧？速九踩上来，一把机瞄的 Barry 是已经把永远放倒了，是的，但是他已经没雷了。这个过点就漏了一点点，速九出枪效率好高。我感觉不是这个雷震了一下尾声那位置也很危险。是的，那小鬼知道这边人不多，开车也是直接回来了，帮速九顶一顶。原来他站的位置是坑旁边的一个小凹槽，怪不得扔不到他，只能扔残。 我还在想，他如果在坑里面的话，其实这个位置很好扔，但他旁边有个小凹槽。哇，这波速九太关键了！是的，他打掉。对，他又当了一波 T， 又当了一波主 T，又当了一波 C 位，但是后面这雷就没办法了。是的，这是两颗，你看第一颗速九还是残的。主 T 伤害溢出了啊 ，OT 了，这个专业术语就。本来想的是调整一下的，但是没想到 DT 这补过来太快了。 现在是前面的人没办法，火力车的这个反乙，打一个，但是要换弹的这个空间，后面还有一个车没有走掉，桥头东桥头的争夺，是的，很多队伍都西边过了，导致现在自相岛右边直接放空，哦，小五这边又是有一个击倒，而且自己还是满血，刚才自己没掉，来说他肯定是要在反坡确认一下位置，他其实很依赖这种东西。 好，DT倒两个，直接给他补了。然后这里的话，DT现在剩下的人，而且是小五跟小北这里同时发力啊。是的，楠楠是一个人在这里的。小北现在一个淘汰，白给了。刚好在人头之物，直接被补。小北这一把已经两个淘汰入账。太乙真人，恭喜小北获得这个900淘汰里程碑啊！带了个队 ，XCG 来排队了。 小五打一个，小五这状态有点神啊！打断一下你的救人，好，直接往前提一把枪，听到周平左边卡头线被反打掉了，周平还是状态在线。是的，周平也是一波小 pick， 对，但是图战亚这里打了个幻神，是的，发力了，小五被补，哇，这感觉现在所有的逃，差不多，先 XCG 可能恐成最大赢家。 你看他把周眠就是打掉之后的话 ，new happy 没了，但他这波17肯定是不亏啊。对。啊，小五这里挺舒服的 ，DT 在这里游泳，没有人管他，但是小北硬是给他换了一个，就是、还能有一分，就是你要从此桥过，动过那么一丝想法的队伍，是的，都有损失，都得留点东西在这个桥上，对对吧？要献祭一下，你才能过这个桥。 诅咒之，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我感觉这把很多选手会回头看一看这个桥头究竟在干嘛。就是硬生生打成了一个弱侧。哦，打两个，哇，不会最后劝架的全没了吧？真的，有可能是劝架队伍全部都先灭掉了，然后最后只剩个 DT 和17的残边。东桥一霸岂不是我DT才怪 K的反秒了？天天，是的，有机会 ，DT 和 XCG 两边都有机会能够赢。 DT 这里因为本来人少，他现在只有一个人，我觉得一定要封这个过点，不能让对面去救人。是 SMS 也在跟天路打，天路近点人不多。听到这个拔雷的声音之后，拉了个 timing， 知道对方没法出枪，可以。这个栏杆挡得很死。Key 的这边也先补一个。小北找了个车要过来了。这补一个的行为明显是在激怒这个Fujinboy啊。是的。Fujinboy要不也还一个，也补一个。 火和雷，大家这个杀伤性投掷物都快差不多了。哎，这个火差一点点，差点砸身上了。是的，哦，这颗雷的方向有点偏。XCG
哇，真已经打到没道具了。对，哎，那边防战打怎么样了？那边防战好像 SMS 现在，哎，匆匆的位置，刚镜头切过来，匆匆就倒了，要换子弹，要补他，补了一枪，补了一枪，队友来了，不好补了，打一个烤鱼。对，主要是一个跟一个跟得很紧，但是最后一波朱家的反应撞上了，是的，匆匆一丝血，一丝要不了了，要不了。但后面来人了，应该听到脚步了。哎呦，这个提前枪755明显是没有做预判啊，玉玉这个位置卡得很好。我估计还是玉玉在前面爬，他第一时间甚至有点想对吧，来一波 buff， 选手往左边走了，先把 DT 淘汰掉了，现在变成了17跟 XCG 的独狼交战了。圈一直往左边走的话，边缘肯定会有队伍卡边的，所以真的不好进，反正你能拿的分拿了就是了，对吧？对，这时候队友也会给他爆点嘛，就可能哪里有车，啊，再去找点包。啊，天马一直在这个蓝白之间，在抽圈内的 XLG。十个包了，小伟真的想进圈玩一下的。想想素九，他的目标是17个包。啊，是的，素九有经验的呀。是素九在旁边资深指导，好吧？所以说我哥们儿当时对吧？嗯，当时好手把手。完了，这波收集不到17个包，你知道吧？17个包就是。就是保命符来了，这个诅咒之桥唯一的生还解药现在落到了 XCG 身上。是的，哇，还好有栏杆可能帮车上人挡了几枪，再加上 Cobra 在那个架枪嘛，啊，妹妹直接被补掉了。嗯，天路后路给封住了。是的，哦，另外一侧有六子啊，有六子右下角，不过他动了，他刚才一直是进步的，估计因为还是队友倒了，也是拖不了太多时间，再加上听着这个脚步人数有点多，想扶人右下角。这崔七是做大事的人，嗯，就是在比赛里面能忍气吞声爬这么久的人，都是能做大事的人啊。主场面也有六子，肉。小左，小左是不是有机会发挥了呀？然后 Cobra 这里出枪，六幺倒 ，DDT 被两面包夹，一边是 TMA， 一边是 GFY。是的，伴随一声定书针啊，带走 Code。Summer 的定书机啊，小左的出手。打的是 GFY 的911 GFY 在人本来就不是很满的情况下，现在又折损一员大将。那么他腿过来找这个角度，就这个图控的确实很爽。啊 ，Summer 在近点倒了，就剩一个人了。啊 ，GFY 主要是阵型被撕扯的非常厉害。好，结束了。中转点没有了，那前后的两个人互相没有照应。是的，先 TMA， 但 TMA 要动了呀，我觉得更像买。啊，买一个，两个人一起出的枪，直接给他补了。啊，这踩头顶了，不打也不行啊。三打换位置，一对一再对枪，然后露露这里补二打一，然后玉玉这里顶前点，玉玉倒，三打倒，哎，结束。露露最近真的很喜欢绕蓝圈，就是他现在第一反应打这种遭遇战，如果在蓝圈边上，他都要试一试啊。没有这个悬念了，最后机场还是被刷出来了，这把应该是天命所归的一个感觉。是山带网圈，这是。对，主要是刷爽了。美中不足是没给小左搞一把，打了，已经在天上了，而且是正落到马云龙的身边。是的，您的快递已在派送途中啊。这波是银溪直接寄到皮上去的，应该信息量给的不多。哎，有三颗雷的，直接打一个，出其不意。嗯，很快被压皮，别哥给补上了枪，就看别哥能不能救一手小 A。血量上有，哦，牙皮，我那真的是没控，但是在马云龙身上，这好像没有打算要给小左的意思，好像无所谓了啊，无所谓了，无所谓了，给好兄弟刷一刷也嗯嗯也 OK 的，是的，马哥去年也不容易。马哥去年还不容易啊，他都开电脑铺了，他还不容易啊！你看这还有一点点在圈，但是掩体太极限了。哎呦，
哎，还是小左，哇，马云龙这个控血量真是精准啊，最懂紫萱心的男人。马云龙，哎，这个过点被听得很清楚啊。对，他完全没想到这里有人。哎，灰灰也是一把空头枪。确定在树后，那就很容易锁啊，对吧？不是露头就是露屁股。就 i7 掉了个人，很伤。其实崔七应该会跟 i7 两个人一起玩啊。崔七这个地方，嗯，感觉这是他的舞台啊。这个地方很适合作为崔七的舞台。是的，林树肯定帮不了他。现在崔七只，他听到了有人，是不是试图想要拉到过道？对他很小心。哦，小左。第四个头出现了，是不是快了？快了，快了，是个必啊，这个爆，这个跳了就有了，这个跳了就到了。必跳，这个，因为崔七要离林树也太远了。字幕老师准备，字幕老师准备。灯光，你等会儿准备上个采访，顺便。哎，来了啊，稳健，来来来，稳健，恭喜。不知道在哪，他都怀疑。哎，来了，火攻。是他都怀疑是不是在这个油条这里？哦，是马云龙这边一把妹控把星星给放倒了。嗯。过点。这一分错了位置，崔七现在很急，对，他想多拿一分。崔七比拍肉急一百倍，是他第二名是铁的，但是他这个分数就是一个没有 K 到啊。听到了吗？有人来前面去找他，这不是要给机会吧？没给机会，没给机会，恭喜。